主料：牛肉500克，土豆400克，米纸8张。辅料：橄榄油、盐、鸡精、蚝油、黑胡椒、九层塔、紫苏、薄荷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烧热锅，倒入适量橄榄油，放入姜丝，把腌好的牛肉丝倒入锅里中火炒，炒至变色，加入蚝油继续翻炒，撒入一小勺子黑胡椒，炒均匀后盛起备用。继续使用油锅大火炒土豆丝，调入少许盐以及鸡精炒到端升即盛起，烧开一大碗开水，放入米纸热烫软，铺到碟子上，将炒好的牛肉丝、土豆丝以及薄荷、紫苏、九层塔放到米纸上，再像卷饼那样把馅料包卷起来即可食用。烹饪技巧：米纸一烫即软，要赶紧小心放入碟子里，不然很容易粘连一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